目标车辆预计2分钟到达，狙击手已就位。 麻药没了，这次要什么呀？心脏。这有什么的？直接弄吧。小子，你有眼福了。你知道心脏停止跳动之后就能要做多长时间吗？8分钟。这种级别的手术在医学院都很难见到机会，别眨眼。车辆已到达。 告诉过你，你救不了他们。现在松帕跑了，会有更多的人因为你受到伤害。 枪库里挑把新的呗，你老抱着我的枪，那我用什么呀？小子，要不换一把枪吧？你都转后勤了，要枪干嘛？赶紧换弹壳吧，好破记录。行行行，喜欢的话，先拿去用吧。
规矩，谁的苹果被打掉，今晚谁请客。预备，走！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怎么了？输不起啊？你知道吗？今天如果在实战，你已经挂了。他刚才，他那队友问你，一个狙击手，最重要的是什么？听力、耐力、隐藏能力、野外生存能力。活着，尽一切手段活着，活着才会有机会。不择手段的活着。有些时候吧。好东西，不要浪费嘛。正所谓，人生短短几个秋，不醉不罢休。来哥，教官，你怎么不过来跟我们解喝？看来你师姐今天喝开心了，送她回去吧。新兵跟你练的就剩两个机构，还都是你的徒弟，你可真是举贤不避亲呐！立正！敬礼！这次任务为什么不让我去？10年前我失手放走了宗帕，今天他的旧事会是全东南亚最大的地下犯罪网络。当年我们清扫了他的人体器官集中营，你也是受害者之一。那为什么我不可以，金泰就可以？狙击手有询问，已黑入作战区域监控摄像。发现疑似目标，请求再次确认作战任务。十几年来，东南亚七大犯罪组织，我们挑了五个，每挑一个，旧事会却会壮大一分。我怀疑，宋帕在利用我们，清除他的竞争对手。金泰，
把他抓回来，我们要亲自审问。收到。一队，确认前路。一队收到。20年来，我们抓了宋帕7次，每一次他都能全身而退。有那么多次吗？不是吧？其中有一次你击穿了他的肩膀，可是他又逃走了。你想说什么？我怀疑我们组织里有救世会的人。金泰，报告情况。第三个狙击手，我们已经暴露。金泰，马上撤退，收到回复。有信号干扰。我要是不抓住他，会有更多的人因我而受到伤害。放心吧，等我回来。阿泰，小妹，马上组织二队前往支援。是。通讯组立即修复信号，快过来。是。查清楚是谁泄露信息前，任何人不能走出这个门。可阿泰那边只有他一个人，这个时候你还敢去用事吗？情报泄露的情况下，无论你派多少人去，都是活靶子。继续执行任务，马上出发。不许去，这是他们的任务，是他们的使命。听你的还是听我的？信号恢复了。现场清理完毕。这个宋帕手到百货。这么快？还好了，就十几个人，要不给您按个回放。立刻排查现场，看看有没有遗漏。知道。看样子是情报交易，请求远程操作。收到，已黑入目标终端，是救世会的交易名单，军火交易、毒品、人体器官、地下赌博。等等，往回。笑，开大了吧？你不信我？我会查清你的清白，但你要给我时间。我们共事30年了，小妹，信了他就行。等等，我自己来。快！
老金，老金，信我，我相信你。但你先把枪放下。你买的玩具呢？拿出来试一下。
的钱，你抓我干嘛？有病啊！有病你去看看医生啊！你放了我，你弄疼我，放开我！你干什么？你放开我！你放了我，干什么？放开我！你就是他妈？就他，开什么玩笑？我没有妈。没有钱，肉偿可以吗？没想到挺硬嘛。哎，大哥你干嘛？哎大哥，不对，怎么玩的？大哥，大哥，大哥你干什么呀？我警告你啊，你别动他，你没钱就是陪酒的，你给我出来。吴三，这么快？你干什么？放开我！你要干什么？放开我！从今天起你就打工还钱。放开我！什么时候还清就放你回来。钱呢？不还钱我就把他带走。大哥，我现在没钱，等我开单够了给你行吗？要不你先把他带走。行了，你就是这么当妈的吗？我也不想这样，我替孩子向你道歉，是我没管教好，但是我现在真的没有办法。那就先让他在我这里打工还钱，他不能再当小偷了。看什么呢？快点，888，快。嗯，要你管。冰箱里有吃的，饿了自己拿，从工资里扣。有什么了不起的？大不了我再干一票，还钱给你就是。从今天起，不许再偷东西。就你这样的，还要我给你打工？先说好了，多少钱一天？少了不干。你不识字儿？是啊，我不识字怎么了？啊，我骄傲了吗？明早8点起床。
几天再来拿。喂，你等等，你眼睛怎么了？哎，你干嘛呀？用得着你管吗？写作业去。又是那家伙，歇两天吧，我求你了，别开张了。我不开张，你养我啊？大叔，借钱。再给点。那够两天了吧？有钱了，能买好吃的。在家等我啊，我去买菜。没想到你还会教小朋友写字，谢谢你。你跟他到底是？我算他半个妈。这孩子都哭了，你怎么不？小峰的生母是我姐姐，我们从小相依为命，但她却染上了严重的毒瘾，因此欠下了巨额债务而选择自杀。从那天起，小峰便成了我的孩子。为了抚养小峰和替姐姐还债，我不得不选择一切来钱快的工作，所以小峰从小到大都没有过一个安定的家。他成长成这样，都是我的责任。时间不早了，我先走了。对了，我那个吹风机帮我修一下，我只有一个。你不跟小峰说一声吗？不了，我看他在你这儿待着挺开心的。Thank you.
的不错呀，看来你比他会做生意。我们老板不方便大声说话，您看这个书。我是有一次金盘洗手，但是你小子2000万就想打发我，太有诚意了吧。
你们金教官的血型是 RH 阴性 B 型血，特别难找，但死定了。小峰，小峰，臭小子，跑去哪儿了？等一下，中啊！这些是我这几个月吃你的、喝你的，连本带利给你放冰箱里了。还有这个，你最爱喝的酒。但是谢谢你教我读书。那这是欠你的钱，有多没少还给你。从今往后，我们就……钱哪来的？好的。放开我！
冒险。哎，兄弟，干嘛呢？来麻醉室帮忙。来了，就这个，推上去吧。今天找到一个二 H 阴性的，在哪儿呢？刚换的班，应该是在手术室吧。你说人面还真贱啊，都不如猪，你说是吧，兄弟？你啊！二号床，平时都是两个人，今天怎么就一个呀？
心脏吗？啊！心脏，到底是谁？我说！你的开枪间隔速度是2.5秒，也就是说，我要想逃，三枪之内必死无疑。师姐，再逼一句吗？你耍诈！是觉得我没子弹了，你站起来试试。有大的，我没有吗？下来正好，早就想会会他了。有枪。
你醒了，还好吧？别忘了，我可是正儿八经在护士学院学过的。你今天去哪儿了？是不是去打架了？小峰呢？问你小峰呢？被抓走了。被什么人抓走了？抓去哪儿了？你到底得罪了什么人？把我儿子弄去哪儿了？你说，你说啊！
你要去哪儿？！哎，龙哥，怎么这么晚才回来？龙哥，谁把你整得这么狼狈啊？
按我说的做，否则。你用我威胁他呀？否则，他就是你的下场。从刚才开始，您账户里的各类区块链数字货币都被转移到了另一个新的账户里，使用的是您的账户权限密钥。我们通知了平台，但被告知冻结不了。金泰，你什么时候叛变的？自从一个畜生向他的恩师开枪后。我们做个交易吧，我用我手里的东西换小峰的命。这么伟大吗？你是不是觉得救了这个孩子就能救赎我，就能向那个开枪被你打中心脏的人看齐了？你所有的脏钱还有账目明细都在我手上，你要是不答应，就等着破产吧。我还会把你的客户都公之于众，到时候有什么后果？成交，但是地址由我来定。可以，就明天晚上。你要想布置点什么，可得赶紧的。明天晚上12点，城东烂尾楼，我会亲手杀了你。那些孩子怎么办？报警吧。女的来替你送死，金泰，我高估你了。把你们的狙击手都给我撤开，要不然这个小孩你们谁都别想要了。金泰，我知道你听得见，再出来我就让你。姑娘，要是再敢开枪吓我妈，我一枪。你刚才叫我什么？臭婆娘。Thank you.
夫，你还好吧？疼。金丹，金丹。切磋一下，是是，其他人在屋里戒备。you
先引他开枪，我做你们的观察员。收到，小飞，报告位置。南偏东45度，放下来，我掩护你。小飞收到。看见了，北偏西35度。也没那么厉害嘛。换我上。大郎，看到没有？北偏东25度。不对呀，两个方向。应该是遥控射击，打不准的。我再试试。南偏西25度，快！什么时候跑到后面了？不见了。阿平，教官，就剩我一个人了。不着急，还有机会。报告教官，击中目标。快，快走！
好好读书，别欺负同学。一定要来接我。Sorry, I'm done.